颜值很重要，妆法都对了，就能靠脸行走天下啦。这个很配他，你知道为什么？因为他头发是浅色的，然后这上面有跟他头发类似的颜色，这样远远拉开来看，我觉得这样发色就感觉好亮。我要帮他做的就是电光子，哇！听起来就很厉害，这好全面哦，这好 over， 但这有点 IG， 就 IG 现在都是这样子的嘴巴。我最大，哎呦，有颜值呢，你就可以任性了。所以你到哪里呢？啊，准备好了以后，你就可以，不用卡了，黑卡又怎么样？人家不收，你就可以直接刷脸。刷脸，就是厉害呀、啊！我黄小柔，你不认识我吗？对不对？然后呢，就到哪里呢？就那两位大师也是应该有这样子的待遇吧？是不是呢？吴怡玲老师。凯文老师，好，尤其是凯文老师啊，对不对？从头到脚，里到外，你通通要那个哈刷脸。没有啦，很厉害耶，老师。我们偷偷讲嘛，在2017年你赚了几亿。没有业绩啊，业绩啊，业绩是有，业绩是很好。我付出很多哈。对对对对对对，而且大部分都是盗用。要养很多人哦，盗用你的照片。而且那照片都是盗用的，哎，对对，真的授权的不多。是啊，然后像吴怡玲老师就没有人敢盗用他啦。还是有，还是有超多。然后我就去问他说。你有经过我同意吗？你为什么可以？你本人问他，本人问他，那没什么，不会有人会回啊。没有，他有回我就把我封锁了。啊！我说你告我啊！天哪！就把我封锁了。哇，这么屌！那你告他了吗？对啊，找不到。没有，他们因为他们根本就不是在台湾。对啊，而且他又不开发票，因为我的律师就假装是消费者去买那个东西，就寄来跟我讲的东西完全不一样。然后消费者一直到官网问我，我们想要确认这东西是不是你代言的，我都很凶。就跟你们讲，就是盗用，听不懂吗？真的，而且好多人还问我说。请问新梅姐，金城之霜要去哪里买？而且在全金城之霜网站里呢。对。就是你知道，就会有很多这么可爱。所以我们今天都是自己推荐的，给你高颜值的。但是呢，不，产品没有错，我们是不是用对方法？我们就要请老师哈，不要藏私的，好好的这个教导我们一下。对。第一个报名的同学是我，因为我一直以来都是报名。保养，所以我今天想要报名化妆，因为其实对我来讲，化妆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因为我平常几乎都不化妆。哦，素颜很美的人。对啊，不是因为我是那种随便一点点妆就会看起来很浓、很成熟，而且很浓、很浓。这种人很衰。我真的因为我们都会羡慕说，哦，不化妆比化妆的人很好。没有，他真的想要化妆，他只化一点点，人家就哎呦干嘛化这么浓。对，因为我曾经有过那种，就是我的比如说我要去拍戏，然后制作人都会跟化妆师讲说，那个潘慧茹的妆你们真的不要给她化太多。然后化妆师说，可是潘慧茹已经是所有里面的演员化很淡的了，就是我就是很容易，所以我原则上平常就是能不化妆就不化妆，但除非工作，但是有时候出去你总是要有好气色，所以我的化妆品其实还蛮简单的。我呢就是我也不会，我就是擦防晒，这一定要，对，这防晒是一定要的。然后但是我的防晒又是没有颜色的，就是透明的，因为我很怕有颜色。很素哎，不是，因为你连裸都称不上，你是素哎，因为我很怕有颜色，然后再堆叠我的粉底会不会变成太厚，就更厚，或者是颜色不对，所以我就会用最简单的方式，然后就是只要有防晒。然后呢，因为我又很懒得化妆，所以我就想要让它最快速，所以我就用这种气垫粉底拍一拍，这样拍一拍就可以，就这样拍一拍。然后有时候更懒的是，不是整脸拍，只有拍黑眼圈啊，或者是我也是局部。我平常私底下就是防晒隔离一定要，因为我很爱晒太阳。对，再来呢，我这边有两块很浓密的斑嘛，我就是大概一点，因为我喜欢露出一点点斑。万一它真的掉了以后，也不会落差太大，就是只盖这两块。对，可是我后来发觉好像有也没有高颜值。对，我有时候已经用了这个，是对一般人来讲最简单的，对，最简单的东西，我都已经画这么少，但是有时候还是会让人家觉得说妆很浓。对，最主要就是皮肤的透明感不见了。对，可是我们已经用很少了。对啊。但是还是会觉得他都用透明的东西嘞，对啊，颜色不对，
你说底的那个颜色，你有颜色的粉的颜色不对哦。什么叫有颜色的粉的颜色不对？不是一二三四的颜色，嗯，是暖色跟冷色。对，现在在日本他们就很强调。我知道蓝色人。对，跟红色人还是什么？黄色人、黄色人、蓝色人跟黄色人。你要知道你是什么色的。对。那我们要怎么知道？其实就是我们以前讲的冷色调的人跟暖色调的人。其实，冷色调跟暖色调的皮肤，当你用错色调的粉底，你的粉是会浮起来的。对，而且呢，我其实为了要让自己化妆自然，我都不敢用太白的，或是太……可是人家说我肤色看起来其实是白的，但我都不敢，我都要用深一号。老师刚刚讲的问题，你没有在听吗？有，是颜色的问题。对，所以我的意思说我不知道，但是我有时候反而可能是绿色人。那你来，你来，我今天有一个东西很聪明。很难呢，这个还要去搞绿。我上个礼拜刚从日本。我是黄色人，对不对？黄。怎么看？怎么看啦？是你是冷，你是蓝色，好色的是吗？你是蓝色。其实你是蓝色人呢。怎么看呢？其实你是蓝色，怎么看呢？很简单，很简单。先从项链饰品看。哦，你戴银色的好看还是金色的？我是金色，金色，我是银。糟糕，我都好看。新妹姐都好看了，但是新妹姐戴金，有些人戴金色会觉得肤色看起来变黄哦，或看起来变老气哦。但新妹姐就是戴金色之后看起来反而有气势，浓妆焕发。对对。然后现在在日本哦，他们都会把饰底。把这个粉底，然后甚至于眼影、底膏，全部都分成蓝色调跟黄色调。只有这两种吗？它就是把黄色调，譬如黄色调里面还有紫色、绿，蓝色调里面还有紫色、绿色。OK。然后黄色调里面还有橘色、红色。OK。它把它分成这两个色调，然后让你去挑选。那你用的气垫可能是来自韩国。对。那韩国因为他们是高纬度国家，所以他们都是蓝，他们比较蓝色调、冷色调的人比较多。对。所以他们的白常常会变灰。真的。有道理，对，这样对对，真的对。但是像日本，因为他们的纬度从北海道到冲绳都有，对，所以他们等于冷暖色调都有，都有，所以他们在调粉底的时候，所以北海道那边比较蓝人，对对对，比较蓝人，冲绳那边就比较黄人，哦，好吧，今天其实我从试底乳开始。这个品牌呢，它就针对了色彩，准备好要准备好，对，是来帮每一个人调。好，我先用试底乳，然后后面用粉饼。粉饼，好记得。很你敢用粉饼吗？哎，我不敢用，怎么敢用粉饼？我也不敢用粉饼。但是我等下用粉饼，然后这块粉饼长得很不一样，太厚。你看，哇，好漂亮哦！哎，好漂亮！哎，这有颜，哎，它是橘的，哎，它是绿的，橘绿橘，像不像特色盲？黄的黄的，它就有冷色调的蓝绿。暖色调的黄红啊，对，老师，所以只要这一个就可以了。对，它就是利用我们冷色调当中的四个基色放在一个粉饼里面，等一下告诉你们它会形成什么样神奇的效果。好的，但在这之前我要先上试底乳。哎，这款试底乳呢，它也是针对了这款粉饼。哎，好浅呢，你看它像不像？粉红啊，粉橘粉红，对，在每一个人的脸上你会看到不一样的颜色哦，真的，对，所以你意思是说这个试底乳就是不管你是蓝色人黄色人都可以用，因为它就是把刚才这四个颜色的全部都主色基调放进来。好，这个试底乳哦，这个品牌他们家有一个很有名的抗老系列的保养品 BA 系列里面的精华，就是在这里面，香香的。它不用粉末来帮助你调肤色，它利用色光来帮你调。哎，我觉得这还蛮厉害的，而且好自然。然后它这里面有一个他们家的这个特殊的粉体是挡掉，挡它是透过光去挡掉瑕疵，而不是利用色粉。哎，好厉害哦！所以你们现在来看慧如的这半边脸，你找不到粉的痕迹。嗯，而且你会觉得这边变蓬润，对，好像上过保湿精华，没有遮黑眼圈，好像黑眼圈也不见了，眼袋没有遮，眼袋也不见了，法令纹也不见了。因为其实我教过大家，要遮黑眼圈，必须要先用橘色暖色调做打底，然后再做遮瑕膏，对不对？其实是要调色，把肤色色差调掉。那因为它这里面就先透过了保湿的成分跟调色的作用。
还有反光的作用，去达到皮肤的透明质感。然后它有 SPF 37 PA 三个加的防晒成防晒作用，所以你看先。现在这个四 D 五上去，你绝对找不到粉的。我要这样子，对我来讲好好又快，而且脸颊很像打了玻尿酸，这边蓬蓬的，紧致的光泽就出来了。我觉得差最多是眼睛，我现在眼睛这边很薄，这边很干的感觉。是，对，接下来就是很多人会听到这两个字，就尤其是姐姐们，粉饼。我跟你们讲一个，它其实它这个的概念是来自于点化。点化，就或者是你讲油画也可以。油画你近看的时候，你就跨模的送奖。对啊，远看的时候，它那个透过的颜色，堆叠层次就出来了。对，因为在视觉上面，冷色调也就是蓝色、绿色，它是会往后退。啊哈。暖色调黄色跟红色，它会往前凸。嗯。所以为什么你的斑？你的会往前，你的黑眼圈在你的脸上会看起来特别明显。除了色差之外，因为暖色调的瑕疵，它会变得很明显。哦，所以老师，你的意思就是说，每个人的肤色没有只有单一色调，它一定是很多色调叠在一起。对，或者是它比较偏向什么什么的。所以你如果单纯只用一个，是不能满足的。所以它透过了四个色调，然后呢，它的粉扑一面是传统海绵，另外一面是绒布，有毛毛的。对，然后你看，我只要从上面往下，它会亮很多吗？不用，轻轻划过。哦，是这样用，均匀。我有，我有，有点啊，哎，有哎，有哎。我先划一道在脸上给你看啊，你看，哎，老师很轻，它在脸上也是。也会出现彩虹，有没有？有，也会出现彩虹。你可以顺着自己的肌肤纹理就这样滑动，它就会慢慢去找它自己的位置，因为它透过了暖色调跟冷色调前进后退的这个原理，帮你调整好。对，你的粉饼在你的脸上的时候，你会看它的粉会很自然。有哎，那脸颊那边，你看它本来这一，如果我们看正面哦，它本来这一块的脸是比较。圆圆，就跟这里一样，但这边就凹进去了。哎，他的皮肤变得很像绒布。不是，我觉得会那么画完，我觉得你画的那一面看起来比较像素颜。对，真的。对，它的粉就会消失在皮肤里面。对，所以你看，很简单的两个步骤。很厉害。然后呢，它不会让你的粉浮在你的皮肤上面，它呈现一种透明感的肤质。先利用适合自己肤色的四 D 乳打底，再利用粉饼为肌肤调色，就能创造透亮又零瑕疵的伪素颜。这平眉已经拜拜了。平眉现在没有看脸型吧？对，只是平眉在画的时候要有弧度上去了，不要是这样子的，要有弧度上去了，你要有一个眉峰的位置上去。小柔是换你啦。刚刚在讲，就是要随时随地看起来就是有一个 cushy， 就是要让自己看起来是都是有气势的。所以你知道，像我们这种当妈妈，尤其是三个小孩的，基本上你要出门就要马上有一个造型。尤其是我很坚持要很酷、很有个性的时候，此时此刻配件非常的重要，而且是。就是很快的时间可以让你很有型，比如说我在家，我让我临时要出门，但我头发很散乱，比如说我就是像，比如说我现在这个样子，我要出门我怎么办？通常哦，因为我自己本身就很喜欢黑色，所以我自己就会去像这种头巾非常好买，然后我就会折出我自己比较适合我脸大小的宽度，然后呢，我就会从后面。然后你不要太刻意去拨它，绑得很整齐哦，千万不要，你就是绑一个。小结在龙，哎，对，那个位置是哎，它一个位置，然后你也不要绑正哦，正的有点蠢，所以你就要绑上歪歪的，哦，然后让它看起来，而且最近的嘻哈又流行回来了，对呀，但好方便，日本料理店也都这样啊，对呀，料理店是它的结跟我们现在打的结不太一样，然后就差不多是这样子，好看，好看，好看，很有型，然后我在家。比如说，你可能更没有多的时间，你可能又怕小孩子扯的话，你很怕他扯，你要一直调整，我就去买像这样子的发箍，因为我很喜欢变形虫的发箍，所以就上网买，这个很便宜，这个才四五十块这样，然后呢稍微拉一下，也太便宜了，哇，超便宜的，四五十块，而且它有红色有蓝色的，但因为我偏爱黑啊，因为我衣服都是黑色，我就直接这样戴上去，哦，我觉得很
很有型耶。对，但你不要戴，不要太直哦，太直就有点笨。你要戴往前一点点，然后稍微这样子。OK， 是老师可以吗？我推荐你更快速的，有这种东西，这已经一秒就可以成功，就是把小孩送给别人，就是出门就不用担心了。你直接戴这个，这个，这是什么？我去你那边戴好了。这也是今年流行，今年很流行哦。这样子，这就是看中间哎，这个，这个真的好看哎。对，然后你不要怕，除了黑色以外，你再换这个。相信我 ，please。你确定我能驾驭吗？我是你的好朋友，我不会骗你，你不要骗我。这样子 ，see， 好看吗？因为你的头发 ，OK， 而且这个很配他。你知道为什么？因为他头发是浅色的，然后这上面有跟他头发类似的颜色。什么颜色？浅的，浅的米乳白，米乳白，所以你不会觉得是分开的。这个在他头上是合情合理，可是这个其实可以跳出他的发色。哎，真的，这样看，这样远远拉开来看，我觉得这样发色就感觉好亮。而且说你要远看呐，今年流行的没有，今年流行这种发箍一定要够贴。对对对，我喜欢贴。一定要贴。然后侧面贴的是薄的，不是浮的。然后就像小柔讲，你一定要带有点斜斜的，对，有点斜斜的，所以很适合。如果真的很怕，你就用这一个。哎呀呼！那个还我，不是两个都给我。哦，两个好，拿走拿走。蓝色宽发箍跟小柔的浅发色真的太昂了，出门只要随手一戴，立刻变成有型的时尚酷妈咪。尤其哦，我呢是，我一定觉得就是每天眉毛我都要戴着。我以前戴着，对，我以前小的时候眉毛很浓很黑，然后现在慢慢有一点年纪，我的眉毛就开始淡了。所以我没有，我们现在很黑，很黑了，淡了淡。我现在没有这个，没有眉尾，就觉得运气会很不好。你说眉尾，眉尾对，眉尾又比较淡点。可是我的眉毛非常难画，我每一天都要很小心的把我眉毛戴好了，我才能出门，包括去接小孩、送小孩这样子。因为我呢，在年轻的时候有几年流行那个很细的眉毛，你们都不知道秀纹、郑秀纹吗？对，很细很细。然后我我就试着自己修，把毛全部都拔到剩一条，完蛋了，两边。不出来了，我就手很痒，我就把眉毛全剃掉，然后就去找人帮我绣眉，就绣了两条很细的，现在都还在这个地方，都还没有淡掉，它并没有不见，所以我太相信人家了，我就这样玩我的眉毛，所以我现在头发也没有办法染浅的颜色，因为这个以前绣眉的颜色只有那种灰色，然后它淡掉就变成。灰把刚刚那个四滴乳啊，还有刚刚那个全部盖，这样没有用吧？对，除非要去把它洗掉，但是我就懒了，我就想说每天把它画好就好。对，有的救吗，老师？所以你的那个眉毛是不会掉的，它不掉。我们现在有去怎么？没有，它那个就像以前的纹眼线，它是刺青，就像永久的。等一下妈妈的时候，你就会看到绿绿的一条，就是可以来绿绿灰灰黑黑的。黄河南那个年代啦。是是不是？但是我以为刺青大师对啊，可是用染眉膏呢不行吗？染眉膏颜色，我曾经试过用染眉膏，然后你来坐在这边，我解释给他们听。我知道他们的疑问是什么。对，可是就是因为他如果是刺一整条原本的眉毛，那还好解决，你知道吗？但是小琪他的眉毛哦是剃光，他是纹很细的顶峰一条。好，只有在最上头，对好酷哦，轮廓啦，它纹描轮廓是吧？不是，因为他以前的眉毛都剃掉了，对，所以他为了要画细眉，所以他就是把它绣一条细细的在最顶顶上面而已，侧面很明显，挺明显的。然后呢，很硬眉毛，人年纪大了，眉毛本来也会。往下垂啊，然后又没不会长那么浓密，对，所以它长出来的眉毛跟不上它刺纹眉的那个感觉，所以现在远远看就是上面黑黑一条，然后下面就是好像虚虚的，好酷哦。可是这一种眉毛很难画，对。它的这个纹眉的颜色用浅的咖啡色是盖不掉的，对，所以它一定要用深色，因为它是皮肤上的颜色，所以你染眉膏染不掉。对，眉膏只能染毛发，就是你刷上去了以后，你还是看到一条，对，在它是根深蒂固的颜色。哎，那怎么办？所以你又不能画黑的，黑的又会看起来很硬，就画绿的。
还蛮时尚，然后染绿色头发，是不是？哦，干脆染绿，染这样我这样绿绿啊，绿绿蓝蓝的，对不对？冷冷的，你的眉毛就很像他这个眉毛，如果真的要做的话，如果要变年轻，我觉得年轻有两种，一种就是前卫的年轻，一种就是装年轻，嘿，当然是前卫年轻啊。对啊，不一定哦，有人要看起来装年轻啊，可是装年轻必须要底子够好，所以他要变前卫的年轻，他就要用前卫的年轻。是啊，哦，好，所以当我在画他的眉毛的时候，我必须要用比较深一点的颜色，我必须要用比较深一点的颜色。深是深黑色吗？黑色还是深的咖啡色？深咖啡。OK， 就要画很多笔啊。但它会不会很容易就会看起来很浓眉啊？对，它就必须要画成浓眉。好，我先把它的眉峰到眉尾的这一段用眉笔描出轮廓。现在在 IG 上面很流行，就是我们所谓的网红眉。嗯，网红眉就是把眉毛的轮廓画得非常的明显。哦，所谓眉毛的轮廓是画一个框，然后涂满。哦，接近了，哦，接近了，但是我先把后方的框画出来。所以平眉已经拜拜了。平眉现在没有看眉形吧？对，还在吧？平眉今年平眉还是有，只是平眉在画的时候要有弧度上去了，不要是这样子的，要有弧度上去了，你要有一个眉峰的位置上去。这样看起来是挺正。好，然后接下来呢，我用一点眉粉。把尾部定色，眉毛也要定色，嗯，定妆，因为用眉笔哦，最主要是因为它有那个纹眉的痕迹，嗯，所以如果我不定色的话，万一你的眉毛的颜色脱掉，那个绿色又跑出来了，哦，那不可以直接就用眉粉吗？直接用眉粉盖不住，哦，对，然后我把剩下的眉粉往前，嗯，哦，这是。所以他鼻影是，所以他画眉毛要在家先画好，哎，要不然出去要带好多给洗哦。对，但其实画起来很漂亮。对啊，对啊，就真的要花一点点时间画，但是要花时间，不像我们随便两笔。他才画一条眉毛，我整个妆就画好了。因为它上面已经有一条线了，所以我必须要把下面的这条线也做出来，这样它上下才会平衡。哦哦，然后最主要是小琪他的眼睛够大。对，所以他反而眼睛也很大，为什么我一定画这样？但我的是，我就会害怕，因为他们两个五官不一样，他的五官就长那种无害脸嘛，小七的五官就长那种无害脸。那我呢？你就是属于微脸。你不要再瞪眼睛了啦，就是漂亮的达摩啊，鬼看他都怕。但我觉得眉毛一画起来，整个变好好样哦。对，所以每天都要把眉毛画好才出门。好样哦。然后接下来呢，可以用一点这个，它不适合用染眉膏，所以呢，我可能要帮它做一点点这个局部的遮瑕膏。遮瑕膏？不是刚画完又要用遮瑕？好，遮哪里呀？这是我一个又私藏配包，我们常常啊会去。擦口红试颜色，对不对？对。那通常你就用指甲去抠，把它弄在这边嘛。可是你又怕这上面有别人的口红，从根部。哦，要抠底下。含根部。哦。我可能要帮他做一点点这个局部的遮瑕膏。遮瑕膏，不是刚画完又要用遮瑕，它遮哪里呀？遮它绿绿的，不是，是不是？哦，遮下，不对，它那边怎么了？哦，有疤你？也不是，因为杂毛，因为它会有杂毛。然后呢，画这种明显的眉毛的人，一定要记得要修边。哦，是哦，要把这个。框就好像我们在涂口红，很多老外我们涂完口红之后都会把旁边修一个边，对不对？同样的，你在画眉毛也是，好像王菲哦。对，我刚才就觉得很像王菲。好，你看这样子的眉毛，好看，真的很像王菲，好正哦。而且她好适合画，对呀。哈，要是我们随便人家画，很凶哎，我很凶哎。因为她有无害脸。
所以像这种有无害脸的人，其实你画上了这种，我觉得你这样别看起来好年轻，对，有画比没画年轻哎。嗯，当然，有画比没画，对呀、啊，因为毛掉了嘛。所以我说会比较前卫感啊，因为可能对一般的像小琪这个年纪的女生会觉得画这样子的眉毛很凶、很重哦，或者是怎么样，说会看起来老气。可是其实很多美亚的眉毛都是画成这样的，对，所以你反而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解决你自己的困扰。又浓又黑的眉毛在陆元起脸上无违和感，看起来一点都不凶，反而很有时尚感，好像王菲哦。好，魏如，是我接下来就是是发型的问题。那基本上呢，要感谢那个吴颖老师帮我剪了一个开运刘海之后，它不止开运，也非常的好整理。就是其实呢，就是我现在出门的时候都非常的简单。那其实我今天呢，为什么头发会这么翘？原因是因为就是我晚上睡觉前的时候没有吹好头发，才会这个样子。不然如果我晚上有认真吹好头发吹干的话，基本上我睡起来的话，基本上就是随便梳一下头发就可以出门，而且我现在也不用特别加什么玉米须。就是旁边不用夹到很蓬，拨一下就有了。对，因为现在就是蓬，就是已经刘海有出来嘛，然后刘海这个长度刚好也会蓬蓬的，就也我都没有吹哦。然后旁边呢就是这样子顺顺下来，也不会觉得就是塌塌的感觉。然后我现在出门呢，就是觉得最快速的方法就是戴帽子，所以我就会准备很多顶这种帽子。然后我就觉得剪了刘海之后戴帽子也会很有型。哦，对啊，今年戴帽子流行就是就是只是放上去，不要，对对对，就是不是这样整个盖住，是这样放上去的，所以刚好有点刘海。我觉得你很适合戴帽子，对啊，就是不是？我觉得戴帽子要刘海，像我们没有刘海戴帽子，就是觉得很奇怪，会空空的，对不对？对，我有一阵子也是，因为我以前也是，就是因为我额头很高，而且我没有扣头，对，所以就戴起来的时候也会觉得你去买有刘海的帽子啊，有吗？就刘海然后帽子，还要不要再加两根辫子？金梅姐有那个两撮头发的，对，但是我就说还要。所以我觉得戴这种不同种造型的帽子就是非常的有型，一出门就可以了。但是呢，还是想要知道说还有什么更快速的方法可以让它更有型。更快速，这已经很快速了。是很快速，但是还想要变化一点造型啊。下床，下来。好，他说他前一天晚上没有很认真吹整，对不对？但是吹头发这件事情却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是因为其实当你有把头发吹好的话，保湿度够，发质也会亮，头发也不毛躁，好，不是好东西，绝对不会让你有高颜值。这件事情来了，这个很厉害，这一支很有名啊，我跟你讲，对啊，请容许我解释，它有名在哪？我正要问你，它是有名在哪？第一个，它有独家的纳米水离子，那是什么？好，它是可以超越负离子1000倍以上的保湿能力，所以你的头发吹完之后会有光泽度 ，OK， 不会分叉。第二个，它的机身是自然的斜度，是对，然后它有就是快速吹干的这个吹嘴，好，再来，它有四大美发润肌模式，润肌，听不哈？它有头皮模式。有美肌模式，有冷热交替模式，有智慧温控模式。这干嘛呢？它会保住你头发原本应该要有的 pH 值湿度。第二个呢，它还有专门为肌肤设计的美肌模式，所以你吹完之后你的皮肤不会干。第三个，它的智慧温控就是这一支吹风机，它在吹你的头发的时候，你不用一直去调冷热风，它会去帮你。就是侦测你头发的湿度，而来决定于它的温度，它自己去调节。对，现在我们仔细看，它上面有三个洞，大洞就是它的特殊唯一专利赖米水离子，下面有两个小洞，对不对？对，矿物负离子。哇，所以为什么大家这么喜欢买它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吹完头发很水润。哦，好，我要开了哦，开到3的时候，好。开的时候，你看到这个蓝灯，就是它的纳米水离子正在运作当中。哇！这个地方呢，就是热风。对，冷风。然后你知道，我再按一下，哦，冷热交替，然后开始黄灯了，有没有？冷风。再来，头皮绿色的。好，头皮的后面是美肌模式。这个时候我们的风要调到1，小风之后。按一次，再按一次，它就会跳到美肌，所以这样听得懂，知道它到底厉害在哪里。听得懂，了解。好，换这支，
这又是新的，我跟你讲，超厉害的，我市面上唯一一支耐米水离子的直发卷发器，直发唯一一支，就是它可以直发，又可以也可以弄卷。第一个，因为它的面板加大加宽，对，它变比较宽。好，再来第二个，每一支这个直发卷发器，它都有两个耐米水离子的释放口。这里哦，侧边有耐米，好，所以要来弄它。那如果要用卷发，要几度会比较好？其实我会建议啦，大概200-230就都可以。你确定自己可以操作吗？会操作电棒的人都会啊，对啊，而且我都不用停。回来就搞回来，你看。从刚刚我卷起来到现在卷起来，没有超过30秒吧？对，没有。这个卷度漂亮，好端哟。谢谢欣梅姐称赞，因为我很不喜欢那种传统的电棒卷，公主卷那种卷子。对对对对，你看，哇，漂亮，这值得买哎，好像自然卷。我也觉得，哎，好看哎，这个卷度。很自然哈，那它会不会就是在它最烫的时候，比如说到变成有一个，然后烫到脸，烫伤了？其实你叫威鲁摸，我放下来头发都是温的，是温的，不是那种会烫到脖子的那一种。好，这是刚一种，好，教一个最更简单的，好，拿起来，自己真的很难啊。这很简单，这很简单，就这样，这样，你看，这我会。哦，哎，这个往外一弯，对。很有弹性，卷了。好，所以其实你要任何卷，你只要知道它怎么卷，这个都做得到。这次真的好厉害哦，因为我自己有用，就是我平常也会自己用离子夹做造型嘛，但是我不知道我那只是没有弧度，所以我就想说我一直在练习。你会有一个角，一个小角，对。重点是我那只没有那个老师的那个耐米纸的，所以我那阵子就是自己在玩，玩完之后发质变好差哦，而且洗头的时候变好干。我就是因为这样烫到自己的脸啊，就转着对，很容易烫到，也很容易照镜子更容易烫，很容易断掉，真的有差耶。你看哦。我两边不一样的那个卷发，好像好好看哦，而且它很端，对不对？好看。然后侧面你看，它很有气势啊，侧面就有一个弧度，对。而且它是会帮助你定型，很简单，而且发质好好哦，发质变很好。去哪里报名呢？我想要买，我也想要买。我们等一下录完你就跟他团购。有好工具才能有高颜值，有一支直发卷发都能使用，也不怕伤害发质的美发工具，轻松拥有浪漫发型。耶，薇姐，高颜值的薇姐。女生有一个重点，就是穿露一点就好了。对啊。之外，还要注意一件事情，就是化妆包里面的东西什么都可以没有，但一定要有唇笔。哦，就是我觉得不管你唇笔、唇膏啦、唇妆类的东西，唇笔不是很老派吗？唇膏是对的，没有，现在很流行唇笔，真的就是流行口红嘛，就是我刚刚我的口红就是用唇笔画的，怎么样？对，老派吗？因为我现在回来了，现在停了，我真的就不要打枪，唇笔回来了，一直都在，老师，欢迎老师，唇笔就是这个嘛，这算唇笔吧？这个算唇。纯蜡笔，这是笔吧？对，纯蜡笔。怎样？我老派是吧？没有，你不要觉得现在有这种，就是它把它结合在一起。哦，像我这一支，它就是这边是唇膏，这边是口红，然后这一头它就是用唇笔的材质。哦，然后呢？要怎么画？其实这样非常的方便，因为其实我常常就算我不使用这个唇膏，我都会用它的唇笔。然后画眉毛吗？但这颜色好好看，这就是个性红啊。对啊，个性。可是这个颜色不是每个人都可以耶。这不是乌贼面红吗？这样看起来对乌贼，你这样很中毒哎。对，现在就是有点流行这种啊。然后现在的口红不能涂太均匀哎。怎么了，凯文老师？我涂太均匀了吗？不要气，那我们就请凯文老师按照每一个人的个性帮我们配好一个不同颜色，一定嘛，不同质地。老师哇，欣梅姐有包含我吗？当然，当然。然后怎么可以没有你呢？就是后面的唇笔，你就可以不要不要有台数了。没有，因为薇姐哦，刚刚一直在看她自己那块牌子，然后自己一直在那边想说，我等一下怎么讲，我等一下怎么讲，又讲到这哦 ，OK， 你好，对我讲完了，讲完了，这个是就有唇膏和唇笔，我觉得非常这个很好用，我觉得老叔好，我先给慧茹，慧茹
它适合什么？水润型的玫瑰色调。哎，好酷，它是这样按压的耶。对，这样。好听啊。新梅姐是，这个颜色也是。哎，很水润呢，它有这么雾面哦，而且带亮粉吗？对，不是光泽。谢谢老叔。啊，这款虽然是雾面，可是很润。我跟你讲，这是我一个又私藏配包。我们常常啊会去擦口红试颜色，对不对？对。那通常你就用指甲去抠，把它弄在这边嘛。可是你又怕这上面有别人的口红，从根部。哦。就要抠底。含根部。哦，这支还没有人用过的啊，我只是示范，你不要整根含进去哦，不是，还是要给别人用。好，然后微如，这是什么颜色？对呀，好 pink， 橘色调的 tint。哇哦，哎，每个人都不一样哎，而且我是雾状的哦，这支好好看哦。这个是会不会？青梅姐，你擦这个好看呢？我知道啊，哇，这个有偏紫，哇，这个也好。老师，颜色好好看，我也可以含刚刚那根电棒。现在有很多叠擦口红，你看这个，银灰色，银灰色，银色的，你看它有出这三个，它是 top coat， 金银，然后玫瑰粉，就是你，所以你在你的这个雾面的口红中间去点上这个光泽。水润状的紫色，哇，紫色最近超流行的。老师好会挑颜色哦。对啊，老师也好会挑哦。我看慧如姐的，你不就中毒色吗？对啊，我就中毒色哦。好吧，小柔，你的粉裸，这个我能驾驭吗？可以，因为你的发色配这个颜色很好看。我要卸吗？配发色哦。小柔你挑，老师还有我。好好看啊，这颜色，噔噔，而且啊，这种雾面有水年华，雾面口红最好的就是这里，而且这个紫擦出来的紫，你要用两个颜色，对对对对，擦三，先用这个，因为雾面最好，这个是雾面打底，不用，这是雾面打底，然后再用水润，上中间，计程车没有开车，我要喝醉酒，我不可以开车，你帮我开，这颜色要找代驾。好看哈，好看这个颜色，而且它跟擦出来的颜色是不一样的。对，你看，你看，小琪也是紫，但小琪是比较水的，不同的颜色。因为小琪的上唇很薄，它像红酒，红酒的颜色。哎，老师，那薇姐的呢？薇姐的颜色就中毒啊，他们不让我这个已经。你好，丽来，丽来，你来啦，老师帮你卸掉就好了。你看，你看小柔，它是裸粉。小柔好看，好看。然后你要把上唇画宽一点点，上唇好看。怎么画？你先卸啦。这个裸色好美哦！现在口红都要画画超过你的嘴巴，上面要画超过。哦，嘴巴好 juicy 哦。会觉得变润，对，有一点呢，变润。嗯，老师是这样吗？中间再叠。对对对，再叠，叠中间就好了。好，好，陈薇卸好了，非常好，回去。就这样子好了。好，薇姐呢？我要帮她做的就是电光笔。哇！看起来就很厉害，你疯了吗？艺术家到最后都这样子啊，对对，艺术家到最后都会这样，对，都开始走一些很偏门。我们总是要介绍一些新的东西给大家。好了，哇，老师这样好好看，你看，你看他，真的好美，美吗？好有气质，超美的。一点就要买三支，哎，太有气质了，美不美？去哪里？好有气质，要去哪里啦？羞羞的感觉了，有一 Q 太美了，因为太美了，你这样看起来杀气现了，很美，对不对？对呀，这颜色好适合哦。好，你们杀气来了，来了，来了，疯了，电光子来喽！老师，这个我不能擦哦，这个你不行，这只有这也是。我的冬天啊，这也很厉害，这好前面哦，中毒，这好 over 哦，但这有点 IG， 就 IG 现在都是这样子的嘴巴，而且我觉得好适合薇姐，哇 ，look， 很 rock， 好看呢，可是颜色真的不是每个人都能擦，对，驾驭不了，这有些人擦可能皮肤会变黑吧，老师是不是？因为暗沉，痘痘肌就不能擦了，其实你知道，可是很多那种黑人女歌手对。都会擦这种颜色，因为这个是那个蕾哈娜出的材料。是，我们擦了就好，那难怪。看，被我尿中了吧？薇姐
适合中毒。真的耶，你跟他讲，薇姐擦的好厌世哦。哇哦，这个男生一定不懂。老师，这种唇是不是要画的外面一点点啊？对。这好时髦哦！对啊，哇塞，我整个兴奋啊！你最爱这种对不对？怪怪的，我很爱这种很怪的，好好看，很好看呢。然后这个是单擦，因为它其实有一点点是偏雾面的。现在有很多叠擦口红，你看这个，银灰颜色，银灰色，银色的。太酷了吧！银色它有出，魏姐你整个就是中毒人啊！你看它有出这三个，它是 top coat 金银，然后玫瑰粉，这是擦深感觉，就是你对你在你的这个雾面的口红中间去点上这个光泽，用点的，我真的很前面啊，嘴巴它不会有银，它但是它会有一点点立体的感觉，对，立体起来了，而且嘴巴变得更蓬哎。那他如果去夜店的话，他会亮吗？会。哦，哇，酷，好好哇哦，好看，时尚，我喜欢这个时尚。如果他怎么了？怎么了？啊，他要给他打那个光啊，在夜店哦，哎，这很适合IG拍照了，好好看哦，好好看哦，哎，手机在哪？哇，这个要打那么美啊，上去哇！对，其实我挑选口红有一些原则啦，因为我觉得薇姐她是比较就是愿意去尝试各种不同的东西的，所以像这种电光紫非常适合她，尤其她今天穿这种很鲜艳的黄色，配上电光紫的颜色非常美。然后依琳老师，因为平常她用的是比较珊瑚色调，对，她用的是比较珊瑚色调。我把它的颜色往粉嫩的方向拉一点，你觉得它可以驾驭这个颜色？但是我用两个质地雾面加上水润型的去加叠，所以它的唇形看起来漂亮，但不会有干燥的感觉。所以我刚刚那有干燥的，你刚才那个比较雾了一点点，所以你平常那个可以加一点点粉色调的唇蜜。先润还是先雾？先雾，先雾再先用雾面打底，然后再加润。然后新梅姐她本身就是时尚的代表。美，像新梅姐刚才这支口红，新梅姐现在叠的方式是比较薄一点哦，近一点呐，这很薄吗？对，新梅姐这样子涂还是比较薄哦，它还可以再涂更厚哦，它更厚颜色更重。然后慧如是因为她平常很喜欢素颜，所以呢，她的口红的颜色不能用雾面哦。然后我帮她挑选的这个水润型的玫瑰色，其实可以让她整个的肤色的提亮度更漂亮，气色也好哎。慧如我用的是 tint。就是水异状的，异状的，然后带橘色调，因为我觉得搭它的发色会让它整个看起来很甜。就是个洋娃娃，对，又变年轻了。然后小柔，我挑这个粉裸色的原因是因为，小柔的发色跟她的肤色，其实小柔因为她还毕竟她有这个外国的血统，所以她的皮肤的这个色调是最浅的。她配上这种裸粉色，再加上她浅色的头发，反而会让她整个人看起来很嫩。小柔现在最适合的，要不就是很浅很粉裸的，要不就很重。第四胎，不，要不就很重。但小琪的话，就是因为我觉得她的发色，然后她平常穿着更像王菲了，真的好酷哦。而且你会发现她擦了这个颜色，肤色会看起来更白，对，好显白，好显白。了解了，原来如此。哇，不愧是名模，完美驾驭电光子的口红，整个人好时尚又有气势 ，IG 潮人就是你。赞叹老师，感谢老师，谢谢老师。那为了你们辛苦呢，我就一人送你们这个四箱享时尚低基金。谢谢新梅姐。今天呢，享时尚低基金在哪里买？上我们的网站。不是啦，老师介绍的好货在哪里买呢？上我们的网站就清楚了。谢谢老师，谢谢大家，拜拜，谢谢导播，谢谢大家。